我们年轻时共同有过的经验，老师在这个课堂上上课，那么下面同学听得不专心，在课本上猛涂鸦。好，的确网络上流传了很多国中生的课本涂鸦，很多历史名人的大头像被画得面目全非，仔细看看让人笑得喷饭。而记者呢实地走访校园内，却意外发现同学们课本上的涂鸦比网络上的更夸张。网络上流行课本涂鸦，孟子变飞哥，顾炎武成了军曹 Kilolo， 不少历史名人被画到面目全非。这个人头发长得就像麦克风，还原长相，结果是宗教家红衣法师。表情惊讶到整个下巴掉下来的男子，竟然是科学家爱因斯坦。梁启超、光绪和康有为排排站，同学们动手画上几笔，结果变成了杨宗纬、僵尸和路人甲。这个国中历史课本在网络上爆红，实际走访国中，打开他们的课本，真的一个比一个搞笑。他的名字叫丁丁翘臀，翘臀丁丁也行。那你考试不会把朱自清写成翘臀丁丁吗？不会，我们成绩太好了。同学们笑翻天，因为朱自清变成了翘臀丁丁，这儿有人差点被画成蜘蛛人。还有还有，爱因斯坦头上长出了一对角，就连外国人也不放过。就这些而已啊。我跟一般人的本能反应是不一样的，所以这样我一定要这样画一画才会让我认真读书。这样有考得比较好吗？有没有？没有。有啦。没有。上次六十几，这是七十几。下次老师看到学生埋头苦读，别以为个个都很认真，其实是拿历史人物搞酷搜。中天新闻陈广瑞、李孟章、方品文，台中采访报道。